小宋，把烟关上。建东，去查查刚刚那个房东是受什么人指使的。明白。希望你查出来的那个人不是他。你是说厉伯母？哈哈。你今天可又姗姗来迟了啊！梁总的球技精进不少，还行吧。想当年可是你的手下败将啊。吴小姐，梁总请你过去一下。梁总不是有客人吗？我回头再说吧。没有关系，请吧。哟，真不好意思，吴小姐，让你久等了。没有，是我打扰了您。哈哈，不会不会。吴小姐，你好。你好。对了，梁总。关于我们……哦，吴小姐，会吗？一起啊。我不会啊。梁总，我们打吧。好啊，我还不信又输给你。来。吴大组长，怎么样？拿下咱们的大客户没有啊？哎呀，别提了，我拿过来的文件，他看都没看一眼。看来梁总把我叫过来，根本就是别有用心。别有用心？什么意思啊？也可能是我想多了。好了，我先不跟你说了，咱们回去再聊。拜拜。李总，您需要点什么？好啊，那就等你电话了，拜拜。好。吴桐，吴桐，你干嘛呀？服务员，来杯热水。你脸色不太好。哦，谢谢啊。来，喝点热水，感冒会好一点。你怎么知道我感冒？你那天湿成那样，不感冒才怪呢。我的事情不用你管。你来这儿干什么？因为你欠我个解释。解释什么？厉总。我去趟洗手间。厉总，梁小姐昨天从国外回来了，梁总想举办一个私人派对，想邀请您参加。这是请柬，还有令堂的，需要我送到厉府吗？有烫伤膏吗？啊？烫伤膏有没有？哦，有的有的，我这就去拿。
好久不见啊！有些人可以一辈子都不用见。可上帝偏偏安排我们见面。我现在是吴桐的辩护律师。又在找机会跟我对抗？我作为一名职业律师，专门对抗那些禽兽不如的人渣，尤其是那种六亲不认的畜生。我想问你一个私人的问题。你问吧。我还没接你这个委托的时候，我看过你和厉仲谋的报道，媒体对你们两个人的关系多种猜测，扑朔迷离。但作为你的辩护律师，我想知道是哪一种。这件事情跟案子有关系吗？没有，但是跟我有关系。我必须知道我的当事人的真实想法。我在想，你当年既然有了这个孩子，为什么当时不跟他说呢？你抚养这个孩子这么多年了，现在暴露了，让他知道了，你的目的到底是什么？我说过，这只是个意外。当初你为他怀了这个孩子，是爱他吗？还是想利用他？你现在打官司，是真的想要回孩子，还是想得到更大的利益？我只想谈和案子有关的事情。作为你的盟友，我必须了解你的决心，也要了解厉仲谋到底对你意味着什么。他是我的希望。希望？金钱、地位、事业，还是名利？你要这么想，那就是吧。我的回答你还满意吗？那我也有几个问题问你，可以吗？问吧。我知道你是有名的大律师，我把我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你身上，可是你不停地在打听我对厉仲谋的态度，你是不是怕厉仲谋的权势，你会白打这场官司啊？我一生最痛恨的就是那种无情无义、不负责任的男人。厉仲谋这样的人，不值得你如此善待。我更为你抱不平。刚才看到你看厉仲谋的眼神，我忽然有种担心。我担心我的当事人，是不是真的想打赢这场官司？我当然想打赢这场官司啊，一定要。那我一定尽力帮你打赢这场官司，我保证。说吧。那个，你让我查的事情我查清楚了。指使房东赶走吴桐的那个人是厉伯。还有，你让我查吴桐跟向俊之前认不认识，我也查清楚了，他们俩之前不认识，是因为这次官司才接触上的。看来啊，向俊是主动介入这件事的。又是冲着我来的。哦，对了，厉总，上午午餐时间快到了，你看推掉他，直接开去幼儿园。好。
那这些文件怎么办？拿来，我现在批。干嘛？不满意啊？没有。哎，你知不知道，我这个时候应该在马尔代夫，享受阳光、海滩、比基尼美女。哎呦，我连酒店、机票都订好了。厉总一句话，我全取消了。哎，是吧，厉总？你如果不想3年内的假被扣光的话，闭嘴。好，开车。啊，哦。厉仲谋是众所周知的不婚主义者，而张曼迪算是他公开承认的女朋友，无数次被媒体追问恋情或者婚事，他一概千篇一律的回答，暂时没有结婚的打算，也没有做好准备要宝宝，自己还年轻，厉仲谋事业又太忙，这证明厉仲谋是根本就没有打算要孩子的。你知不知道，多少人就这件事情等着看他笑话？富豪有私生子，这一点都不稀奇。可是厉仲谋偏偏要这样高调的打官司，昭告天下。那又怎么样呢？怎么样？他是厉仲谋，没人敢得罪他，没人敢议论他。你不一样，你没有他的权势。厉仲谋如果势在必得的话，恐怕什么？你的意思是，我们一定打不赢这场官司吗？彤彤比我的生命都重要，你就是我最大的希望。你一定要帮我。你刚才不是说一定能帮我的吗？我问你，对于这场官司，你有没有心理准备，去承受可能发生的事情？可能是流言蜚语，也可能是恶语重伤。我不怕什么流言蜚语，我更不怕什么恶语重伤。只要是能打赢官司，为了彤彤，我什么都可以做。你先别急，我们想要赢，就要争取到舆论和法官的支持，要打好同情牌。什么？打同情牌？那打官司不是都讲证据的吗？吴小姐，你要相信我的职业敏锐度。那我岂不是在演戏啊？你到底想不想拥有你儿子的抚养权？当然了。你想的话就听我的。厉总，您这的图书馆已经筹划完成了，我们想让您给这个图书馆起个名字。那就叫彤彤图书馆吧。好名字，既代表了孩子们，也代表了你对儿子的心意，就叫彤彤图书馆。还有，我想要为那些民工的小孩建立一个助学基金，详情你可以跟我的助理谈。彤彤呢？孩子们正在准备午餐，要不要我把他给您叫过来？好，那麻烦你，我到那边去等。好。园长你好。厉总，彤彤过来了，好，你们两个好好玩啊。彤彤先生你好，我是厉仲谋。厉仲谋先生你好。有没有想爸爸？你就是可可啊？你认识我？当然认识了，你就是彤彤的。的好朋友兼同桌，对不对啊？是的。我在想，要不要把这一幕拍下来寄给各大网站，卖个好价钱。林助理，您干什么呢？开个玩笑，园长，你忙吗？不用陪我啊。好，那我替孩子们谢谢您和厉仲谋先生。客气。您随意啊。哇，好香啊！我请你吃。谢谢，比你妈做的好吃多了。谁说的？我妈妈做的东西是最好吃的。那你自己都不爱吃，老跑我们家去。是干妈叫我去，我才去的。哼，你干嘛生气了？你老是和我吵架。那是因为彤彤喜欢你啊，她才跟你吵架的。我才不生气呢！我要比彤彤懂事。哼，
您稍等。那你就不要生气了，我们快吃厉总吧。好香啊！张曼迪小姐电话。慢慢吃啊，彤彤。怎么现在才接啊？很忙吗？我在幼儿园。啊，真的？仲谋，下次带我一起去吧。我也想多见见彤彤。叔叔，我是怎么来的？你的身世很复杂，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你爸喝多了，你妈就来找你爸。对了，今天晚上我要参加朋友的派对，不能和你一起吃饭了。仲谋，你在听吗？仲谋，好啊。我不喝。爸爸，怎么了？我是不是你和妈妈玩火玩出来的？时间到了，你们先回教室好吗？好。走了，走了，走了，走了。是彤彤问我，说每天看着你跟他妈吵架，是不是因为不喜欢他？然后呢？然后他说不喜欢他为什么会有他？然后呢？然后我然后你就告诉他说，他是我跟他妈妈玩火玩出来的。打电话到公司，告诉行政部，说你主动取消3年哦不，5年内所有的年假。哎，我相信啊，今天有1多半的同行都涌到这儿来了。哎呀，这很正常啊！今天最后一次评审了，不想拿这个头条，还怎么在这一行混呢？哎，怎么样啊？没有，来了没有啊？这么久了。哎，小哥哥去看看。是，这边跟我说一下。不要戴眼镜，让他们看到你自信的样子。来，这样就行了。下课。吴小姐。大家不要急，不要急，一会儿给你们时间专访。梧桐，啊，你昨天晚上是不是看伤感电视剧了？还是练谁哭来着？眼睛那么红，快变小兔子了。我是不是状态不太好啊？没关系，还是那么漂亮，楚楚可怜。我太紧张了，走吧。向律师笑得这么开心，是不是高兴的有点太早了？王律师，好久不见，我当然开心了。我可以跟王律师交手，打一个黑白分明的官司，有点不好意思。向军，你是不是有点太不自量力了？别怪我没提醒你，别忘了，你父亲的公司5年前被我们厉氏整得很惨。怎么了？这次想把自己的律师事务所也毁了？多谢提醒。不过，你还是担心你自己吧。想跟我斗，你还差得远呢。吴小姐今天的精神好像很不好。全体起立。
资料准备齐了。好。曼丽小姐，请问你对这个孩子怎么看？张小姐，你是不是特别不希望厉总得到这个孩子啊？张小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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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肃静。吴小姐。 啊，等一下就开始了，你还好吧？啊，记住，争取同情，成败在于自己。嗯。双方律师开始陈辩。原告厉仲谋先生，在我方吴彤小姐怀了她的孩子吴彤彤之后，从出生到现在这段时间里，从来没有尽过一个父亲应该尽的责任。 除了提供一个精子之外，他没有任何贡献。孩子自幼跟着母亲，与母亲之间感情很深，根本无法分离。这一点，我相信大家在邻居、朋友还有老师的口中已经得到证实。可以说，孩子是这位母亲的一切。两人相依为命，这种情感的维系，不是仅凭一纸诉状 就可以完全割裂的。而坐在我们眼前的这位厉仲谋先生，你凭什么让一个仅有4岁的孩子生生跟母亲分离，而投向你这个突然间冒出来的父亲？肃静。作为亲生父亲，厉先生的确有养育的责任，但是 无权将孩子从母亲这里夺走。请原告律师陈词。厉仲谋先生争取自己儿子的抚养权，正是要对这个孩子负责。4年来，厉先生没有尽到一个父亲的责任，相信跟吴彤小姐有很大的关系，是他有意隐瞒， 导致厉先生和自己的亲生骨肉分离4年，4年来，厉先生都不知道自己有个儿子，所以他现在才要弥补由于吴彤小姐造成的他和他儿子之间的鸿沟和误解。我认为厉先生要求抚养自己的儿子是天经地义的。我们已经明确知道，吴彤小姐在生产后曾患上过 抑郁症，在那段时间，他由于精神崩溃，无法照顾孩子，而是把孩子委托给朋友照顾。而且，由于是私生子的缘故，他和自己的家人关系也非常紧张，甚至和父母都断绝了来往。试问，这样一位精神失常、无法和亲人良好相处的女人，如何有益于孩子的健康成长？ 肃静。当自己孩子生病的时候，吴彤小姐都不能照顾，难道将来她的精神状况再出现类似问题的时候，我们才来后悔没有给孩子另一个正确的选择吗？厉先生事业上成就非凡，不管是哪方面，都完全有足够能力照顾好他自己的儿子。相信选择厉先生更有利于孩子的成长和未来的发展。 现在休庭，半小时以后再议。全体起立。肯定是跟爸呀。这个事儿还用说啊？我看19、8年，回去马上写稿，绝对是头版头条。仲谋，哎，好像是张南迪。拍照，拍照。曼迪笑一下。
要我说啊，什么成功人士，到头来不都一样，还不都是花花公子啊？也是啊，因为私生子在法院打官司，还有明星女友陪着，他也真够可以的。仲谋，仲谋，干嘛不理我呀？你怎么会来？我知道今天对你来说特别重要，所以我想在这样的日子陪在你身边。你知不知道你的出现很容易让大家误会我就是外面传说中的那种花花公子？你想多了吧？曼迪，知不知道你为什么可以留在我身边？那是因为你够聪明。如果有一天当我发现我身边的人变笨，那这个人很快就会从我身边消失。准备好了吗？有没有记住我说过的话？争取同情是唯一的胜算。眼泪是你最后的武器。关键时候，想想你的儿子。只要是为了彤彤，别说是让我哭，就算是让我下油锅，我也愿意。你终于开窍了。只要你装柔弱，他们一定会同情你，肯定会加分。一会儿上庭千万要记住，你的任务就是扮柔弱，哭得越厉害越好，给他们来一个水漫金山。如果你能咬定当初发生关系，主要责任在于厉仲谋，那么同情分会加倍。当然，说不说在你。哎，现在这个时候要放松一下。走。厉总，只要您肯把证据拿出来，对梧桐绝对是致命一击，省去很多麻烦。您的目的不就是要打赢这场官司吗？还有什么可犹豫的？哎呀，厉总啊，咱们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赶紧结案，以免夜长梦多。以我多年的经验来看，拖下去对咱们一点好处也没有。法官是女的，很可能会偏向女性，不会同情您的。李总，我知道您不愿意用这个手段，但是向俊这个人不得不防。我刚才看到他的状态，一副胜券在握的样子，而且你也知道他对您是什么态度。还有，他就没有败诉的记录。以向俊的性格，他一定会有备而来。厉总，这个时候最不能有的就是妇人之仁。请厉总放心。现在继续开庭。审判长，我现在要向我的委托人提问。可以。吴小姐曾经患上过产后忧郁症，是在产后吗？是的。当时孩子有多大？3个月。根据医生的报告，产后忧郁症是半年后就恢复了。是。
那么在你患病期间，你是否完全没有能力照顾孩子？不是，我每隔几天就会把彤彤接回家。只是我当时情绪不太稳定，所以每次在一起的时间不敢太长。后来呢？彤彤是个早产儿，她比一般的孩子发育的要晚，体质也不是很好，比较容易生病。我还记得那次，我第一次看到她从婴儿床上爬起来，她看着我笑，我就觉得我有愧于她，我没有给她一个好的生活。我没有好好的照顾他，可是我每次抱着他的时候，他都会对着我笑。有朋友问我，为什么要选择这样的生活？甚至我的父母也不理解我。可是只有彤彤，他没有放弃我，他一直鼓励我坚强地走下去。在他很小的时候，有一次，他特别想抱我，可是我还没有跑过去的时候，他就从婴儿床上翻了下来。我看到他掉到地上的时候，我觉得我的心都快停止跳动了。我当时不顾一切，我抱着他就去医院。我在急诊室里，我跪在地上，我求老天爷能把这个孩子救活，能把这个孩子还给我。只要孩子回到我的身边，让我做什么都可以。我一定会用尽我的全力去照顾我的孩子，我让他健康的成长起来。也许真的是老天爷听到了我的祈祷，这个孩子他很快就康复了。从那一刻我就很明白，什么对我来说都不重要，只有这个孩子，他是我的全部，只有他才是我活下去的希望。这4年来，我没有一天离开过这个孩子，我很努力的工作，我真的是全心全意的对他。我求求你们了，我不能没有这个孩子，我求求你们了，不要让这个孩子离开我，我求求你们了。吴小姐，我可以继续提问吗？可以。当初你怀孕的时候，你大学还没有毕业，为什么你想要生这个孩子？未婚妈妈承受的压力也太大了吧？你和厉仲谋当初的关系，他有过什么明确的表示吗？有，他有表示过。怎么表示的？他让我忘了那一晚。这他负责任了吧？肃静！你是说，他根本就没有想过要负责任，是吗？是的。一个没有责任感的男人，一个从来没有得到过父爱的私生子，请问，
他如何去照顾一个原本不想要的孩子？李总，没问题，就他说的做。审判长，我当事人要求和辩方律师对话。同意。正是因为我从来没有得到过父爱，所以我才不会让我的儿子重蹈覆辙，从小就生活在一个私生子的阴影里面。我现在要做的，就是要让他正大光明的待在我的身边。